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的 3D 打印机的组装、调制以及打印。那么这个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包装的机器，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里面用珍珠铝做的一个保护。第二个的话，这个机器的一个结构，这是我们机器的部分，这是工具盒，这个是 X 轴的一个移动，这个是电源摆放的位置。那在拿出来的时候呢，稍微小心一点，不要使劲的去扳这个位置，避免的话呢，把平台移动松了。那么大家看到这个线一定要连着这边一起拿出来。有铲刀，如果说有机关的，也不可以不相应的眼镜。那么还有几块木板是用来机关雕刻用的。那么这里的话呢，有相应的剪钳啊，一些沙袋，还有一些扳手等等一些相关工具。那么这里有我们的保学卡、USB 线。那么另外的话呢，料架还有200克的这个使用耗材，包括电源线等，这是全套的一些工具。那么下面开始机器正式的一个组装，大家需要留意一下，我们在发货的时候，这传板的这个线呢是有松掉的，大家到时候一定要自己插上去。那么在组装的时候呢，因为这个地方是防止它松动，已经有做了固定，那么先把这个解开，这有根扎带，然后呢找出这个固定座。那么这里的固定座的话呢是 M5×8的一个螺丝，其实我们已经都有锁在上面了，大家留意一下。那么因为螺丝我们在安装的时候有把它锁得比较死，防止的这个螺母掉出来，所以的话呢，我们正常需要把它先松掉一点，不然的话呢没办法装上去。松掉一点，露出这个口，再套上去。型材的话，大家留意一下哈，我们这里有贴的这个装饰条，大家这个位置有螺丝孔位，螺丝孔位的方向朝上。然后型材端面跟这边持平，第二个找到这个加固板，那螺丝也是一样，要稍微松一点。然后呢，大家看一下这个横截面。这个端面记得保持一个平行，跟这个面持平。先稍微锁一点点，然后再一个一个锁死。
大家可以看到哈，这个相对来讲也比较结实。那么现在我们开始把这个限位开关这一块装上去。那么限位开关的话，这轴限位开关都有相应的螺丝都配套在上面。按照刚刚方法，把这个稍微再松一点。大家可以看到哈，我们限位开关呢，这里有一个 U 型的，而不仅仅是一个螺丝孔。可以看到，它是可以上下移动的。这样的话呢，可以调节接轴的一个高度，限位开关的一个高度，让接轴晚一点还是早一点限位。那么安装方法也是一样，先我们大概安装一个高度，然后呢，晚点再做一个微调。OK， 这一块已经装好了。那么另外的话呢，再把我们这轴的梯形感电机装上去。那么这上面也有配好的相应的螺丝。按照刚刚的方法松掉一点点。大家可以看到哈，这个在安装的时候呢，先安装这两个螺丝，把它给固定起。然后呢，其次把这两个螺丝再稍微紧一下，这样的话呢，保持这轴电机跟这个型材之间的一个相对水平。OK， 那么第四步的话，现在已经机器装的差不多了，我们把我们的这个 X 轴套到上面去。那么这个是 X 轴的一个正确方向。那么怎么这样套上去之后，这轴电机呢，这样逆时针往下扭，那么你看可以看到它很顺畅的就已经下去了。找到提手，然后相应的2颗螺丝，这个是 M5×12的螺丝，大家可以看到哈，这个有一个面稍微薄一点，有个面稍微厚一点，大家一定注意一下方向。那刚刚提到了，这个地方是有螺纹的，千万别装反了。因为它只有一个面有螺纹，如果说你在底部的话，它这个就是没有螺纹的一个面。那这个是一个机械组装，剩下的话是一些接线方面。可以看到哈，这些接线的话呢，都是有相应的标签。这 X 轴2 pin 的这种是限位开关，4 pin 的这种是电机。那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呢代表是 X 轴，这个是 X 轴，这是 Y 轴，那么上下移动的是 Z 轴，那么 X 轴的电机是在这个位置，这是 X 轴的限位开关的位置。那这个是一轴的几图电机，是用的一个40的一个电机，这是一轴。那么剩下的这里还有 Z 轴的2根线，这个 Z 轴限位开关跟 Z 轴电机。
连接这个机关的一个头，等一下会给大家做一个演示。那么还有一个地方呢，这个地方需要装上去，我们在出厂的时候是没有装上去的。那可以这样直接按进去就行了。OK， 拔不出来了。如果说需要拔出来的话呢，需要压住这个黑色的部分、白色的部分，然后这样才能拔出来。就使劲拔的话是拔不出来的。那么大家一定要注意，在这个喷嘴这个接头这个位置，一般情况下都不要去动它，拔出来的话比较难进去弄进去。那另外的话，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的话呢，我们有备了一个快速接头，是这个地方这个挤出这个位置的一个接头，然后呢，有备用的一根通喷0.35的一个针。如果说您在使用的时候，后续有喷嘴啊，因为使用了一些劣质的材料导致喷嘴堵头，那么我们可以用这个针去做一些清理。当然的话呢，是需要在加热的情况下，是需要加热到一定温度的情况下再清理，不是说不加热的情况下清理，这个只是教大家的一个方法。我们另外还有预留了一些这个备用的螺丝，避免螺丝有丢掉的情况。那么现在我们把料架组装完。这个放一个M3的螺母进去。OK， 这个是料架装好的一个样子。那么外面是2颗自锁螺母，里面2颗螺母，然后呢下面是 M3×16的螺丝，再加2个螺母。这个地方呢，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电源线插入的一个接口，这个是 USB， 这里呢是用来插 SD 卡的位置。那么这里是我们的一个智能开关。那现在呢，我这台机器给大家用来演示打印，这边这台呢给大家演示怎么去来演示打印激光。那么先给大家演示一下展示这个打印。那么我刚刚考的这个我们的资料里面呢有关于一些相关的说明，从机器的这个注意事项、机器的组装啊。机器的测试、显示屏的一些说明，以及打印的一些文件等等。那么首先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显示屏，这个位置呢是代表喷嘴，这个地方呢代表的是热传。那么这里呢是打印速度的一个百分比，这里是 XY 轴。那么首先的话，我们进入主菜单。现在我们需要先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关于这个显示屏里面的一些内容。那么这个是返回的菜单，这个是准备，这个是控制，这个是选择 Print from SD， 从 SD 卡里面打印。那么我们准备，那么正常来讲呢，对于一个打印机，你组装完之后，你第一步需要做的就是 Auto Home。那大家可以看到 Auto Home 正常的一个位置，它是 X 轴在左 ，Z 轴在下 ，Y 轴在后面。这是一个正常复位的一个位置。如果说中间出现任何异常的话，可能是因为线它没有跳好，中间这2根线需要去对接一下。那大家可以看到哈，现在呢这个地方是没办法移动的，还是进入主菜单，菜单里面目录准备，然后 Disable Steps， 这样的话呢我们才能够移动。那么怎样来选择一个合适的一个位置呢？我们移动的时候，喷嘴跟底板之间刚好这样划过。当然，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地方有刮痕，那么我们可以调节下面的这个手扭螺母。
让我们的喷嘴跟底板之间刚好划过，没有刮痕，这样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情况。因为现在已经这个螺母已经全部流失了。假如说有了这种情况的话，还锁不了的话呢，大家可以通过调节这个位置的一个松紧度来做一些选择。OK， 这样调好之后，我们再来做一个复位。刚刚那个这轴限位开关，它是一个可以上下调动的。这样的话呢，你如果说你调高一点，这样的话呢，喷嘴它就提前限位。那么如果你调低了，它就是后限位。它现在的话呢，就可以再稍微松一点点。OK， 这个现在高度已经调节好了。那么第二步的话，我们已经调好水平。第二步进入主菜缸。另外给大家介绍一个准备，里面还有一个功能 ，Move X 调到最下面，然后呢，它可以移动相应的 XYZ 轴，大家可以看到，比如我移动 X 轴。这是可以通过机械的方式来控制，那 Z 轴也是一样，可以抬高。那包括一轴，但是一轴的话呢，如果说你要旋转，它需要把喷嘴的温度预热到180度以上，它才会能够转动。现在是转不动的。那么这里的话呢，有个准备里面有一个预热 PLA， 那选择第一个。它会开始预热喷嘴的温度以180度，然后热传的温度，这个是热传，会预热到45度。同时的话呢，我们也有另外一种方法可以去做一些预热，在控制，然后温度，然后选择这个是喷嘴，这个是热传，这个是风扇的一个转速。那么我们可以比如把喷嘴调节到200度。那把热传调节到40度30度，再返回。大家可以看到，刚刚我们有调节到200度跟30度，那么喷嘴跟热传的一个温度会跟着这个温度去走。同时注意的话，这个地方是喷嘴，这个地方是热传，它现在在慢慢的加热上去，加到200度。另外的话呢，假如喷嘴跟热传之间有一个值。下面的话提示什么最小值MX 或者 MIX， 这样的话大家注意一下，是不是里面的接线有一些松动，会导致这个出现了一些异常的提示。那温度已经达到180度了，184度。OK， 现在温度已经达到了。那么我们怎么去把这个耗材呢放进去呢？首先的话呢，耗材大概扳直10毫米左右，扳直这么长。第二个，这个是一个金料夹，按住这个位置，按住，然后耗材从这个孔位里面进去。一直进去之后一直往前面通，那么什么样的情况才是一个合理的情况？大家可以往里面压一下，另外可以看一下哈，里面已经出湿了，这里有湿代表是一个正常的。那么同时的话呢，我们可以通过显示屏上面来控制这个挤出。刚刚我也提到，喷嘴的温度一定要达到200度，达到180度以上，这个才能够挤出一轴。大家可以看到哈，刚刚通过这个一轴的一个控制，喷嘴在出湿。
那么现在喷嘴耗材已经放进去了，那么我们也已经预热了。现在耗材也放进去，然后呢，第3步的话就是一个 Print from SD， 选择 SD 卡打印。这里的话有我们放到卡里面的文件是机库的文件，那机库的文件的话呢，是保存的时候需要保存成字母或者数字的方式，不能够保存成中文。中文的话呢，它显示出来会是乱码。第二个的话，我们不能够直接放一个 STL 的文件进去，因为 STL 的文件它是不能够执行打印的。那第3个的话呢，最好的 SD 卡里面不要保存一些文件目录。那我们选择，我这里有切了一个口哨点击库的文件。另外的话，在我们资料的第5步里面也有一些打印文件，比如胡巴呀、大象，这些文件的话都是可以打印的，大家可以先尝试一下。这个文件的由来是通过 CURA 软件去转换成这种机库的代码。好，温度已经上去了，然后开始正式打印。我们这里呢是在演示一个口哨的打印过程。那么有时候呢，第一头如果出师不好的话呢，我们可以临时的去做一些微调。现在已经有正常出师了。前期的话呢，会对机关做一些微调的一些测试。那么我们都有配了相应的眼镜，防止把眼睛看久了之后对眼睛的一些伤害。这个是激光头，刚刚有提到，我们机器的后部分有一个低塞头，一个接口，那么我们把接口接上去，那么这上面的话呢是有磁铁，直接是吸附在旁边。那找一根扎带把它固定一下。那当然，这个激光头稍微保持一个平面，然后斜的。那第2步是做什么呢？首先的话还是一样，对机器先做一个复位。那么我们把我们要打印的东西，现在这是一块木板，我们也配了一个文件，放在这个平台上面。OK， 复位完了。那么复位完之后呢，我们机关的话，需要把高度，就是以底板为基准的一个高度调高90毫米左右。刚刚有提到这个地方 Move X， 然后选择 Move 1毫米，选择 Move Z， 然后我们把它调到90毫米。如果您的物体可能说是10毫米高的时候，
那么相应的，你要雕刻的高度就需要把这一轴抬高到100毫米，增加你雾气的一个高度。那么返回。OK， 现在这个高度已经达到了，你看大家看到现在这个是不能移动。那么还在准备里面有一个 Disable Step 可以移动了。那么怎么去把这个光打开呢？机关打开呢？大家可以看到，返回我们的这个控制里面有一个温度 TEMPERATURE， 然后选择 Frame Speed。那么我们旋转到255，那就会有光出来了。那么现在这个光怎么样是一个比较合适的？我们从木板走过的时候，它的这个痕迹是比较均匀的。第二个，我们可以通过调节机关下面有一个小的圆钮，可以调节光的一个强度。默认出厂的时候，我们有根据90毫米的高度，然后去调节好这个激光。然后调节完之后，我们同样在 Blend from SD 卡里面选择我们生成好的一些机库的文件，这个是用我们激光雕刻的一款软件生成好的一个文件。那么它底基正式开始打印。那么在使用的时候呢，尽量的话不要把手放到这下面去。当然，如果说中间稍微横动一下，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把水间的一个移动是没问题。